惠州十里银滩，滨海度假的理想之地。惠州十里银滩位于广东省惠州市惠东县亚婆角度假区内，地处巽寮湾与大亚湾交界处，是粤港澳大湾区稀缺的原始生态海岸。这里拥有长达约 9.7 公里的天然海滩，沙质细腻洁白，海水清澈见底，绵延的海岸线宛如一条银色的丝带，与湛蓝的海水相互映衬，构成了一幅美丽的海滨画卷。因其优美的自然景观，十里银滩被誉为家门口的马尔代夫。在十里银滩，游客可以尽情享受各种海滨活动。银滩水上运动中心提供摩托艇、香蕉船、帆船等20余种水上项目，让人们能尽情感受海上的速度与激情。此外，这里还有免费开放的礁石公园，园内有多处1年原生珍稀礁石群，形态各异。退潮时，游客可以在此赶海，寻找小螃蟹、贝壳等海洋生物。除了丰富的水上活动，十里银滩的配套设施也十分完善，周边有金海岸商业街、海鲜街等商业区域，汇聚了众多餐厅、酒吧和商店，能满足游客的各种消费需求。住宿方面，既有碧桂园十里、银滩凤凰酒店等高端酒店，也有众多临海公寓和民宿可供选择，让游客能尽情享受海滨度假的惬意时光。交通方面，十里银滩也十分便利，自驾游客可经广惠高速亚婆角出口3公里即到。乘坐高铁的话，可从深圳北或广州南到惠东南站，站外拼车约30分钟就能抵达景区。无论是想要享受阳光沙滩的悠闲，还是体验刺激的水上运动，亦或是品尝美味的海鲜，惠州十里银滩都能满足游客的需求，是一个理想的滨海度假胜地。